是没错，马上刚刚又赶快补妆补回来了，超快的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市民广场。市民广场。那我们在这边呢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活动，跟大家讲，就是呢，在今年我们四月份的时候呢，综艺玩很大跟知名品牌 Native 举办了一个活动，就是同心协力爱很大的捐血公益活动。对，那么我们在这一次活动里面啊，总共捐赠了这一千双的血，没错。那我们要给那个台中的家扶中心啊，是吧？所以太开心了，能够做一点好事，就是来当艺人最大的福分了嘛。感谢你们，不是感，对，不是他们感谢我，是我。我们要谢谢大家你们的支持，谢谢，太好太好，那大家一起动手做公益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马上欢迎我们的 Native 的代表张杰张小姐，以及我们的家福基金会的处长林处长林秀凤林处长，来，代表这边。这个现在把它交给他，哈，对，哇，这么漂亮的代表，来，先给我们林处长哈，哇，一千双，一千双，我们一起对着前面，好不好？镜头拍张照片，好，一二三，耶！处长，你说也有感谢状要给我们的 Native， 好，谢谢你们，哇塞，对了，对他们这个非常好的一个合作，我们呢啊艺人朋友只是抛砖引玉，尽到我们最大的社会力量，好不好？谢谢，给他们掌声鼓励，谢谢两位，谢谢小姐，嗨嗨，那个绿色卖的比较好，还是黄色卖的比较好？哪一个卖的比较好？是黄色啦，因为是演歌唱。睡了，黄色的亮嘛，你穿出来是亮嘛，对不对？当然，好，再次谢谢，少林，来，谢谢处长，谢谢我们的处长，也谢谢我们的 Native 的代表，谢谢。那我们这一次就可以了啊，结束了吧？啊，不行啊，这个板子呢？交给你们，那这个板子呢，我要拿过来。我跟你讲哦，真的蛮热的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来。好的，好不好？那么呢，我们这边呢，风和日丽的。你还在说你们？非常漂亮。那么我们风和日丽，这边呢有很多的小朋友，有我们的好朋友们。那么这关要玩什么呢？噔噔，同心协力共，挑战加长版两人三角，最快抵达终点的队伍即可获胜。而且还六颗啊，六颗星哦，直接就来吧，不好的，哈拉了。那么这关呢，会跟很多的家福基金会的小朋友一起来举办，好，跟多人多角的活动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就要进行我们的最终关卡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前面呢，就是家福基金会的小朋友们，第一位人马9号，九号。来，另外的，来，你们那位，第一位，4号，好，不能换，好来，你说换会伤了人家的心哦。下一个中奖的是11号，11号，太好，来，下一个就是13号，还有4号，好来，我抽到的是7号。小朋友都已经选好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就带开去练习喽。来，旭轩，你站在两个 uncle 中间，好，我们带着你，不要怕，好，这样。他们两个超厉害，策略就这样，来，3，我们就这样，懂不懂？好，这样可以哈？可以，不要扶着，没有，我们主要是这样，对，这样好不好？
三，但是问题是，这样就不用跑了。问题是小绑在一起，怎么绑起来那么高啊？哎，对。所以我们要弯腰，我们就等人家绑起来再想办法。等一下再说。来，基本上我们朝这个方向努力。对，一是左脚，二是右脚，知道吗？知道啊。预备，然后全部人都有哦。好，一、二、一、错的是一二，还高一点。错的是一响。一枪，一是右脚，我以为我是小朋友，对，你只是发育不好，你是大朋友。一是右脚，二是左脚，好吧？那小朋友一是什么？二是什么？好，预备，预备，七，一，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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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滚，滚。要注意哦，好，预备，起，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很简单，二、一、停、停、停，好，一定要口令里面去做动作，注意哦，那个节奏是不会改变的哦，预备，起，一、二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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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、二。他撞到摄影师，对啊，借过下，借过下，不想借过了，借过，哎，借过，过不了了，那怎么办？那我们横的，我们横的，好，可以，走走走，好，可以，好，停了，可以了，好，来，来，预备 ，Go， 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，喊出来，一，大声，一、二，喊出来，一、二。一二一二一二，大声一点！一二一二一二。两队呢都非常有默契，绝对的团体合作的感觉非常的棒。没错，刚刚组队的成绩我有说了是十四秒
四七，那么客队的成绩呢，究竟会不会赢过我们的组队呢？那么现在马上来公布我们客队的成绩，就是噔噔噔13秒28。赢哦，胜过前面的感觉了，没关系，因为我们加入了四个小朋友，对啊，太棒了，嗯，而且我们真不会演哦，这一关能赢哦，是四个小朋友带动我们的，真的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马上来颁发我们这一关的决战星球，六颗啊，六颗，对了，12+6，颁发决战星球6颗，来，恭喜，好的。既然呢，我们观感全部都结束了，就要进行我们最刺激、最紧张的命运好好